你是你，等等等等等等，大力士，有些电，拿到前三一定要选我哟！我自己肯定要选力。重新介绍一下，我法电初赛，第一名。你怎么谈恋爱？原来是这样。要不要决赛和我打一场？你娶了你，谁倒霉？大力士，以后一定没有男人敢娶你。